猫咪洗澡前后的样子。洗澡前，油油的毛发粘在一起，这是它的保护层，跟犀牛的皮肤差不多一个意思吧。洗澡后，毛发开始柔顺光滑，抱在怀里香香的。不过呢，没有防守功能了。洗澡前，注意看鸡腿猫肚子上的毛，极度舒适。洗澡后，现在再看它肚子全是肉了，有一种想摸的冲动，但是有点不敢。洗澡前，有没有一种狗熊爬树的感觉？洗澡后，它身上的浮毛都让我们梳干净了，感觉有点秃，但是天气凉了会很快长出来的。洗澡前，没洗澡之前的腿哥有一层天然的保护层，那家伙都不拿正眼瞧我，那给他狂的。洗澡后，洗完澡之后的腿哥已经害羞的不敢拿正眼看我了，嘿嘿。